医生，我不扎针，改跳行不行啊？哎，怎么那么粗的针头啊？这开什么玩笑啊这？啊，这是扎骨的针头吗？这是扎猪的针头吧？你不要过来啊！你不要过来，你不要过来，你不要过来，你想扎死我啊？没事啊，不要紧张，一下就好了。嗯，我不紧张。那个医生，你扎的时候尽量轻一点啊。我虽然看起来皮糙肉厚的，但是我很怕疼的。你扎了没有啊？啊，你扎了没有啊？哎呀！哼，不就打个针吗？我根本就不怕打针，一点都不疼。哼，我根本就不怕打针。我，哎呀，我不行了。医生，你轻点啊！你干啥呀？人家还没扎呢，你瞅那个熊样。哎呦，我的天！这家伙扎个针给你吓的，没出息的东西，咱们老柴家的脸都让你丢光了。不就是打个针吗？你看我呢，我长这么大，就不知道什么叫怕啊！我不紧张啊，我一点都不紧张。我娘哎！没想到啊，给我打针的医生长得这么漂亮，我这场病生的值啊！狗狗乖啊，待会打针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疼。嗯，没事，我不怕疼，你就敞开了扎啊！我要皱一下眉头，我就不是个老爷们儿。